自信主播。了无牵挂，何必还在那儿苦苦的挣扎？不是说过了要学会遗忘？平等哥，你刚点燃烧爱没有伴奏了。我改天去搞个伴奏，然后给你唱。伤疤还停在那个地方，不敢去触碰，怕勾起感伤。用多少时间？谢我教师。坚强，不想再迷茫或失去方向。我已经爱过了，我已经伤过了，我已经不敢回头面对了。我不再害怕寂寞，不再害怕孤单，如今的我已经变得很勇敢。我已经爱过了，我已经伤过了，我已经开始了新的生活。掉眼泪而心碎，还停在那个地方，不敢去触碰，怕勾起感伤。用多少时间让自己坚强，不想再迷茫或失去方向。爱过了，我已经伤过了，我已经不敢回头面对了。我不再害怕孤单，如今的我已经变得很勇敢。我已经爱过了，我已经伤过了，我已经开始了新的生活。不想去恨谁，不想去怪谁，不想再为了爱情掉眼泪而心碎。伤，感谢我们红颜哥哥送来的星星啊，希望你可以中气球。我教老师嘞。不再害怕孤单，如今的我已经变得很勇敢。我已经爱过了，我已经伤过了，我已经开始了新的生活。去恨谁，不想去怪谁，不想再为了爱情掉眼泪而心碎。爱情主演。好的，平等哥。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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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爱情主演啊！等一下啊，给你找。你没有中吗，红颜哥？还是没有抽？点到你又不会中风了。错的时间，错的地点，遇到对的人，对的眼，对的选择。
要再问我爱你有几分，在我的心里爱情永远是最真。你是鱼呀我是水呀，永远不离分。天呀，怎么感觉好像跑掉了。爱是一个吻，爱是种眼神，爱是你我前世共同修来的福分。我能不能做你爱情故事里的主角，我会保证爱你一万年。就算时光盘跑掉了，但不是你的风格。再平等哥，要对得对得起我平等哥的188。前世共同修来的福分，我能不能做你爱情故事里的主演，我会保证爱你一万年。就算时光变迁，沧海变桑田，我对你的爱不会变变变。我能不能做你爱情故事里的主演，我会保证不让你失恋。就是好看，是的，是的呀。爱只是传说。今天好不容易焦老师在，结果一个大主播都不上线，啊，尴尬，想蹭点人气这么难。你说你爱我的歌，好好快乐。你说你是我的歌，我真的不知所措。你有权利崇拜我，你有自由喜欢我。只是暧昧的话别乱说，我怕男朋友骂我。亲爱的，你别再说，别再说你爱着我，因为美女不寂寞，因为爱只是传说。亲爱的，你别再说，别再说你爱着我，如果黑夜太寂寞，就让我的这首歌陪着你度过。好难。下午好，我来逛一逛。下午好，谢谢七爷的比心比心。那个神秘哥为什么今天没来？我怎么感觉神秘哥是焦老师的小号？你们有没有这种感觉？
我真的好快乐，你说你是我的歌，我真的不知所措，你有权利崇拜我，你有自由喜欢我，只是暧昧的话别乱说，我和男朋友骂我，亲爱的你别再说，别再说你爱着我，因为美丽不寂寞，因为爱只是传说，亲爱的你别再说，别再说你爱着我，如果黑夜太寂寞，就让我的这首歌陪伴你度过。小虾米平衡怎么了？哎，我刚看神秘哥上线了，然后他又下线了，他不喜欢我了吗？他也不看我直播了，他跟你们一样看着大长腿了吗？是这样子的吗？哼，乱斗，斗不过别人。估计是娇子小号。虾米没有大长腿吗？我的腿比较粗。虾米不记得我了，没有啊。大长腿没内涵。有的有的，我好喜欢大长腿。虾米羡慕橘子的长腿，我不羡慕，橘子太瘦了。虾米身高1.5米，这都被你发现了，还是比你高一点，你身高1.2米。烦人，讨厌。虾米该过召集令了，老是过不了，我这次烦死了都快。那我再招一遍，他每次都过不了。铁粉呢，开个真爱呀，兄弟，真爱了解一下，兄弟，真爱了解一下，过不了也有积分是吗？那我把召集令开起来，早说呀，我以为过不了就算了。心中满是悔恨，你说你尝尽了
至开始怀疑人生，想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你又何苦遗忘青春？因为爱情总是难舍难分，何必在意那一点点温存？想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在每一个梦醒时分，有些事情我现在不必问，有些人你永远不必等。妈，来看我吧。同乐乐的有些思情你现在不必问，有些人你永远不必等。405摇花谢花开，这是死逼问哥哥吗？又是个骗子吗？这是什么歌？我怎么没听过？三轮说好像违规，不能喊，是吧？这是死力问哥哥吗？没有作证，没有跟曾爱作证，曾爱。天骄下人，应该是的，我不知道他干嘛去了，他比较神秘。反正我只知道，焦老师是一个很神秘的人。我给他说话他从来不带理我的，这么多年了很少给我扣一个字，但是他很支持虾米，他今天来了我好开心。这是什么歌？我现在没有不会唱。谢谢长老。这个美女皇马应该不是，是刚刚以前那个骗子。我要陪你一起变老，就算是我的什么的宝，我愿和你聊到整夜不睡觉，喜欢看不会唱啊，完全不会唱。刚好遇见你，张改名字了，谁啊？以前是你家的，以前是你家粉丝长老吗？现在呢？现在不是我家粉丝了吗？不要。这个怎么唱？我们唱着世界，等了你好久好久，然后你放弃我了是吗？你觉得我没救了？刚好遇见你，留下足迹才美丽，风吹花落泪如雨，因为不想分离。欢迎无悔哥哥回家。留下十年的气息，如果再相遇，我想我会记得你。上一首歌忘记了，我唱的时候你就要问，都五点半了。我们哭了，我们笑着，我们抬头望天空，星星还亮着，我们唱。
或拥抱，到底是为了什么？因为我刚好遇见你，留下足迹才美丽。风吹花落泪如雨，因为不想分离。因为刚好遇见你，留下失恋的奇迹。如果再相遇，我想我会记得你。刚好遇见你，留下足迹才美丽。风吹花落泪如雨，因为不想分离。因为刚好遇见你，留下失恋的期许。如果再相遇，我想我会记得你。换一首。你说不会在爱情里犯错，也说过会永远的爱我。真的唱歌不走心了，那是因为不认真。认真的唱一下。我也曾经想把爱一起闪躲，可摆脱不了那份寂寞，结果都是让我一错再错，没想过了现在自漂泊。为什么爱留下了人的伤，心底的拴足要去遗忘，看见的是一道封闭的墙。什么时候能打开一扇窗，为什么爱留下了人的伤，泪水无情拍打着海浪。谁能给我一双温暖的脚，不让我再为情受伤。说不会在爱情里犯错，也说过会永远的爱我，才发现只是下虚伪的承诺，用泪水把回忆包裹。我也曾经想把爱去闪躲，可摆脱不了那份寂寞，结果都是让我一错再错，被伤过的心再次漂泊。为什么爱留下男人的伤，心底的酸楚要去遗忘，看见的是一道封闭的墙。什么时候能打开一扇窗，什么爱留下男人的伤，泪水无情拍打着海浪。谁能给我一双温暖的脚，不让心底的深处要去遗忘，看见的是一道封闭的墙。什么时候能打开一扇窗，为什么爱留下男人的伤，泪水无情拍打着海浪。谁能给我一双温暖的脚，不让我再为情所伤。谢谢，谢谢拿一壶送来的天使。那你唱你爸爸是妈妈的表哥吗？这一句一定要有哦。什么爸爸是妈妈的表哥？我家住在黄土高坡，是这首歌吗？我家住在黄土高坡，
你爸爸是你妈妈的表哥。你是这首歌吗？你有这歌好高啊，你确定吗？黄土高坡试一下。你爸爸是你妈妈的表哥，是是，好搞笑。这个伴奏好像不好。换一个伴奏啊，这个伴奏不好。他家住在黄土高坡，他爸是他妈的表哥，他们还没结婚就偷偷摸摸咔咔嚓嚓就有了他了。哎，这伴奏好差呀，这伴奏好差呀，天哪，这种老歌都没有好伴奏啊，天哪。这都是什么伴奏啊？给他唱一个，给大哥唱一个。晚上不播，除非晚上有活动，对。我扫个电音行不行？的哥，我的哥，跑掉了。我家住在黄土高坡。啊，这个可以。来点歌词啊，真的。瞎眼赌博，怎么啦？我给大哥唱首歌。我家住在黄土高坡，你爸妈是你妈妈的表哥。不管是西北风还是东南风，都是我的哥，我的哥，我的哥。我家住在黄土高坡，日头从坡上走过，照着我的腰朵，晒着我的胳膊，还有我的牛跟着我。现在录了是吧？关过去了多少岁月，祖祖辈辈留下我，留下我一往无尽唱着歌，还有身边这条黄河。你家住在黄土高坡，你爸爸是你妈妈的表哥。不管是西北风还是东南风，都是我的哥，我的哥。你家住在黄土高坡，日头从坡上走过，晒着我的腰灯，照着我的胳膊，还有我的牛跟着我。厉害吧，来，我要来高音了。不管过去两多少岁月，祖祖辈辈留下我，留下我一往无尽唱这个，还有身边这条黄河。
歌，都是我的歌，我的歌，啊可以的。除了嗓子有点哑以外，其他还是挺好的。所以打你来着，谢亮先生，谢谢。路太远。大哥，你觉得我唱的怎么样？我们家大哥，大哥点了一首，他说就是你那个爸爸是他妈的表哥那首歌。好悲伤啊。哎呀，六哥中气球啦。六哥给我打小橘子呀，六哥。六哥可以啊，六哥打一下小橘子不，六哥。啊，你小号吗？打一把。好，打小橘子。小橘子没有上线呢，小橘子来呀。来呀，下面直播间好中气球，小橘子一打橘子就兴奋，他老欺负我呀，不得打他一下，好不容易我们家中个气球，不得打死他呀。等我几分钟。好的，打他还要等他几分钟。兄弟们，我们开一下会，一会儿打小橘子，大家有票的上票啊。回来很久了，不上。为什么低调的幸福？是我做错了什么吗？你为什么不给我上票？回来七天了，是七天了吗？今天是第七天吗？我都不知道几天了。花帅，我在，花帅哥。可以的。你昨天加我微信了吗？我应该加了吧，但是你没跟我聊天呢。你有跟我聊天吗？有人冒充你吧？反正我不会问你要钱，问你要钱的肯定就是冒充我的。来一首《你是鱼，我是猫》送给大家。小橘子，让我等一会儿，我们唱首歌吧。他要组织一波，肯定。没事，我们娱乐一下。是我不爱你，你的温柔让我恐惧，我害怕你疯狂的追击，将我打入地狱。叫我开守护，不是我不爱你，我没有叫。好的好的，当成游戏，一口把我吞下去。我是鱼，我怎甘轻易爱上你？
转了3000，哎呦我的天哪，你们怎么这么好骗，我叫你们开个守护你们都不开，别人一叫你给钱你就给那你指定被骗了，我从来不会去问人家要钱，我只会去问人家要工会票不是我不爱你，是你的温柔让我恐惧，我害怕你疯狂的追击将我打入地狱，我不是我不爱你，是这爱情太过离奇，我害怕你当成一场游戏一口把我吞下去，欢迎夏米哥回家。我是鱼，我怎敢轻易爱上你，你是如此如此的花心，让我怎么相信你，你是猫儿我是鱼，我怎敢轻易爱上你，你是如此如此的花心，让我怎么相信你，你是猫儿我是鱼，我怎敢轻易爱上你，你是如此如此的贪心，让我怎么相信你，你是猫儿我是鱼，我怎敢轻易爱上你，你是如此如此的花心，让我怎么相信你，我是鱼，我怎敢轻易爱上你，你是如此如此的贪心，兵哥你留着点儿，一会儿打橘子气死我了，今天早上就把我拉黑了，唉我觉得你们也气死我了，老是被骗提醒一下房间里面所有的黄马不要去上当受骗，虾米不会私底下去问你们要钱要红包的，就是问你们要钱问你们发链接的那种点链接的都是骗子，不要去相信别人好不好，虾米有什么事儿会在直播间说，私底下不会去说一些乱七八糟的，我又不是 AV 主播我们是有正能量的主播，不会去问人家要钱也不会去扯一些有的没的的犊子好吗，肯定别人说给你发个什么性感照让你给他钱你就干了你也是太好色了打小橘子好啊，不是啊，那是什么，那是什么让你转的，是爱吗，是爱吗是叫开守护，开守护我会在房间里面叫你开，谁私底下去叫你开嘛，天哪那个啊，不说等会儿吗，咋地啦，你要组织还没组织好呢，没事啊，我家没人怎么啦，是吗，是的呀，确定是的呀，兄弟们打他他没人，是的没错没人，那来嘛，没人我怕你干嘛啊，那你现在张老师回来了吗，哎呀没有在，这么厉害吗，是吧，是那算了吧，那不打了，那张老师不在那我打你干嘛，又说我欺负你，算了算了，你的意思除了叫的是没人了吗，我家里面会不会这么说我要挨揍我们家兄弟已经听不进去这句话了，你死定了，兄弟们是时候弄死他了，真的这娘们太飘了，我跟你讲他已经来嘛，准备个大气球，下面他有气球是吗，我哪来个气球，我还八球来，我还七球来吧，你有球你先说话，来你票多你先说话，哎呀我说让你先来你非得让我先来，我也是醉了，我先来就我先来嘛，谁先来谁赢吗，真的是好了你不要来了我先来吧，你票不多你闭嘴到我了，我
我飘不多，我闭嘴，我靠，你又飘了是吗，小橘子？你飘什么了？是不要说话，你闭麦，你闭麦，你不许说话，你就用语言攻击我，你什么意思？感谢大哥，谢谢大哥，谢谢大哥，谢谢大哥，一天到晚的。哎呀，你怎么不按套路出牌呢？我票多，我就说。好，你说吧。说话呀你，嘴呀，不得了呀，以为我家没人吗？看看马甲，4051的兄弟。不得了了，我的天哪。跳一下舞。陈哥，你赶紧抽气球，然后把那个玻璃球刷出来。哟哟，闭麦，该我走起来了，先闭麦。来，兄弟们，我们不要怕，大哥给我们上票了，我们有六六的左左六六。炎龙哥哥打他，他不是很拽吗？你不是有大哥吗？来呀，揍我呀！哇，我还在睡觉就要揍我，云叔来了，云叔，是时候我们来一波了，是时候我们来一波揍虾米了。我的天哪，这两天我让他揍的根本就抬不起头啊！我的天哪，我今天还在睡觉，他就要揍我，是不是？是不是有这回事？你天天直播就要揍我？怎么揍我？你那么开心呢？你倒是揍我呀，是不是啊？大哥们有票就上上票，我感觉他们要追我们了。云叔啊，你帮我来上上这么一上啊！云叔，云叔，我把那方关掉啊！来，兄弟们有票的，我们再往上走走啊，2万走一走，打他！就是啊，他就是要欺负我，你说说看啊！你肉不完，谁帮你拉的票？谁心疼你了？你天天要揍我，让我拉票了。没有时间限制，你票比我少，你不要说话。兄弟们，给我上票！你闭嘴！你不要说话！你没有票，你闭嘴！我票多。感谢大哥，谢谢大哥给我上公会票，谢谢。来，兄弟们有票，我们上去了。刷什么都可以。大哥，你没有票，你不要说话。你没有票，你不许开麦。你闭嘴，你不要说话。欢迎社会男哥，兄弟们来，还有40秒，我们再往上走一走。感谢我云叔，谢谢。还有谁？我们再往上上一上，谢谢啊！一大哥哥来，一张票不嫌少，十张票不嫌多，大家有公票上公票。感谢我天晴哥，谢谢大哥。兄弟们，他们快开始追了，我们有票的上上票。哎呀，他说不了话，他啥也不是。兄弟们，还有10几秒，稳住啊，兄弟们！哇，不行不行不行，完了，他们家刷来了，救命啊！10秒，大哥，大哥，啥也不是，哎，哦，吓死我了，怎么这么快？哎呀，吓死我了！哎呀，啥也不是，我们差一点点，我操！过分了，老铁！哎呀我天哪！谢成哥啊，我成哥没中气球，我跟你讲，我成哥要是中气球了，你就死定了。怎么感谢我六哥，谢谢我六哥送的大气球，么么哒，么么么么。去惩罚你，还要惩罚我？这样子不是算惩罚吗？都这逼样了，这怎么算惩罚呢？这不算惩罚。为什么？不行，我要惩罚你。那你下次你得说呀，你说呀，你说你要惩罚我，我就死心的喊。你也没说你要惩罚我呀。我们玩的就是谁票少谁不许说话，知道吧？那你也没告诉我呀，你就不能说话呀？你怎么这样呢？你是要滚刀吗？你一定要欺负我吗？你真的，你确定你一定要欺负我吗？你信不信我连让你输10把？你信不信？我管你啊！我要惩罚你啊！我不管，快点！
没说好要整的，哪有你这么滚刀的？谁滚刀嘛？赢了就要惩罚，怎么回事嘛？这不是惩罚吗？这么丑，从来也没这么丑过。这怎么是惩罚？这是官方对你的惩罚，好不好？你不许滚刀！哎呦，你怎么输不起呢？不是我输不起，是你没有讲要整人。你罚不罚吗？你不罚的话，我欠你张白条。下次你打我的话，你欠我张白条，你听到没有？啥白条、绿条的、红条，没有这回事。我们刷这么多票，就要惩罚，怎么就不惩罚了呢？你没说，你说了我就让你整，是不是？你下次跟我打的时候，你要提前说，咱们这个是要整的。大哥，你说要整的话，我就好好拉票。我根本也没有拉票啊，都是我们大哥自己上的。谁允许你拉票了？你没有票，你还有什么资格拉票？我票多，谁票多谁拉票。听到没有？我们游戏规则是这样子的。小弟子，你是不是笑了你？滚刀虾，是不是？兄弟们，来把滚刀虾打公屏上来。滚刀虾，是不是？实力滚刀。哎呀，太滚刀了！我们刷了这么多票，真的是白刷了。哎呀，你听啊，这不是我说的，是不是？是你自己没跟我讲好，怪我滚刀。你就滚刀吧，你。我哪有滚刀？下次我们也滚刀，反正我们不管。下次我们也滚刀。我下次不跟你玩了，下次。啊，最好是。一辈子都不会再跟你玩了，你太滚刀了，真的。谁他妈滚刀？我赢了他妈说我滚刀。我操！我赢了说我滚刀。哎呦天哪！我赢了他居然说我滚刀，兄弟们你们说说看，上哪儿说理去啊？啊！天哪，还有电力没有？过分，太过分了！南哥你好，欢迎你来到4051，南哥4051欢迎你哦！滚头像。南哥，人家都欢迎你，你怎么可以这样子说我？他输也会滚刀的，真没有说要整，要整我肯定好好拉票。就说要整的话，我都得组织一下，得叫人儿，摇微信，摇人儿。欢迎大家走进4051小三妹的直播间，心痛死了。花帅哥，你不要心痛了，来，下面给你唱首歌啊，就是。就当就给他买药吃了，好吧，不心痛了啊，下次再也不会上这种当了。人生的经历，在你老了的时候，躺在病床上的时候，你会想啊，我曾经被骗过，但是我无怨无悔。因为至少虾米为了安慰我，给我唱了一首歌，所以你现在点首歌吧。我怀疑说是你愿意。蓝哥真的是蓝哥，人家没有捆刀。蓝哥你渴吗？我给你端水。蓝哥还好，还给他发了生日红包，气死了。哎呀哥，不气了不气了，来来来，给你唱首歌，点首歌唱唱，来来来，不生气不生气。感谢我六哥，感谢我晨晨哥，谢谢谢谢我们家两位大哥的支持， thank you。这是个软件吗？真牛逼！哥，你点首歌吧，来，我给你唱首歌。你拼拼音，你打字我也不认识，没文化你不知道吗？肯定是你房间里面的游客加的我。是房间里面有专门那个骗子，专门的骗子知道吗？有专门的骗子，你不要上当受骗。有很多骗子的，肾呢还是纯肾吗？哎，没文化太可怕。你组织打我。小橘子说你是不是在组织打我？小橘子好飘啊！哎，小橘子好飘呀、啊！我们家有没有兄弟站起来帮我撸他一把？真的不给他压压气势的话，他现在不行了都。在原地
怎么才能加到你的微信？我发给你。我发给你啊。想你想情歌里的你，爱你爱情歌里的你，山盟海誓也比不上我一句我真的爱你。我以为还是英文。只要你听懂，你会在我怀里说声你愿意。我的那个是罗开头的，不要加到骗子啦。我的微信是这个开头的，我没加微信，为什么不加？嫌弃我呀？咱家还有没有条件帮虾米打打橘子？打把橘子就下了，已经六点钟了。有没有哪个兄弟有条件的帮虾米揍一把橘子就下了？真的橘子太猖狂了，他私聊我说你组织一把，你组织人打我呀，你不是很屌吗？他说喜欢小虾米，谢谢。有低调的幸福哥，你要帮我打一下他吗？他太拽了，真的，我一个大主播天天被这个小主播欺负，我真是有点看不下去了。叫他叫你摇人儿，没人儿啊。有没有哪个兄弟站出来？橘子说来了，我任务要过了。什么玩意儿，欺负你没人，过分，很过分，非常的过分。音乐一响起，调整叫你摇人儿。我亲爱的你，欢快的旋律摇不出来，莫有人就靠现在看我直播的兄弟们了，你们还有没有人帮我上一上？有人帮我上，我就装一下逼打他一下，没有人上就算了。有没有人帮我？橘子每天要打你一次。对啊，为什么？想你想情歌里的你，爱你爱情歌里的你，山盟海誓也比不上我一句我真的爱你。只要你听懂，我给你上。真的吗？你好欺负呗。我这么好欺负吗？给我发过来。Hello，Hello， 师傅，下午好。有条件了？有条件？没有啦，没有啦。对，昨天过生日过得还开心吗？去哪里玩了？去到处玩了。在哪里加我？微信私聊里面，大哥私聊。哎呀，我的妈呀！你的酷狗没有开会员吗？谢谢，感谢英英，谢谢。鬼哥没开会员。业主1314卡黄，不加微信行不行？喜欢你两年了，他都已经走了。你的好友答案，平哥你还在吗？欢迎寒暄哥哥。平哥也已经走了，今生来世守候着你。二哥你在说啥呀？你是要打我吗？没有没有，肯定打不赢啊。对，肯定打不赢啊。谢谢哥哥上的水晶球啊，谢谢表哥，欢迎微微。还有水晶球啊，那你挺有啊，我们家连星星都没有。你们家是打得太猛了，之前对，是打得太猛了。我们家是一次性打完了，然后就一毛都没留。没事儿，你们家打完了我还是会输的。是吗？对对，谢谢，你们家打完了我还是会输的。嗯，是吧？对，是的。
所以我是来送人头的呀，给你增加了个圣人。这个是圣圣哥吗？我读有没有读错他的名字？圣，你读一下，帮我刷第一的那个叫什么名字？你给我读一下。我吗？你看，我看一下，看一下个人信，看一下个人信息。圣圣啊，对啊，4051圣圣。哦，谢谢再吃路果哥哥，谢谢莹莹，谢谢欢迎看热闹哥哥。那你喊票吧，我不喊了。我们家听的我唱首歌吧，喊下去好吧，我唱首歌都不行了。私聊在哪儿？等一下，等一下，我截个图给他看一下。他被骗了，心情不太好。好吧，这里大哥，哎，我这边卡不过去，在左下，在右下角，在右下角有个私聊，打开。再打不，再打徒弟打师傅、啊，打没有，真的是打死你，打不赢，对，徒弟不打师傅的。那我唱首歌吧，师傅，唱首爱要逃吧。没有，爱上不回家的人，爱上他枕边余温，爱上太浪漫的人，爱上这样一个人，留恋他给的温存，谁让你一直痴情，痴情会带来伤痕，想要逃逃不掉，想要走走走不了，一辈子只爱一次，为何偏让你遇到，想要忘忘不掉，想要戒戒戒不了，一辈子只爱一次，为何他想要逃逃不掉，想要走走走不了，一辈子只爱一次，为何偏让你遇到，想要忘忘不掉，想要戒戒戒不了，一辈子只爱一次，为何他偏让你遇到。欢迎新的宝宝们，谢谢，谢谢你们刷的礼物啊，谢谢。好的，我就唱到这儿吧，我就唱到这儿。对，没人想要打师傅，因为根本也就打不赢。师傅要下播了吗？没有啊，我是要下播了。然后那个小橘子在给我叫板，他在给你叫板。对，你们今天下午不是打了好几次吗？我听他们说。没有，我今天下午想打你们的时候，然后一个人都没上线，然后大哥刷得干干净净了，然后他们就开始来打我了。哦，对，我看到那个天之骄子哥中气球了，我发现你们家好容易出气球了，真的。是啊，我们家好容易中气球的，谢谢对面的哥哥来出气球。我们家哥哥也是在你们家抽了气球，对，你们家4051好容易中气球。哎呀，你们家放气球啦？对呀、啊、对呀、啊，你们家今天出了好多气球了，真的，过分。大哥你好猛。欢迎新鲜宝宝。哦，没有，我们家没有什么，就只有这个小东西而已，其他没什么了。对。哎，不好意思，让师傅变成了这个样子。对，不好意思。欢迎玲玲。谢谢小表哥，对，谢谢小表哥，啊，谢谢，啊，师傅卡了，我不，等一下，对，我不想你变成这个样子的，对，我都叫他们直接一开始就要刷，就直接一开始就放，对，对，又被打了，徒弟又开始刷了，哦，没事，明天我早点开播。我都已经习惯了。明天我早点开播，你不是说要早点连我吗？我已经习惯了，我天天都要被徒弟揍。算了，哥，徒弟套路深了。他们家都是这样子的，来，你先来，你们来嘛，没事，你是师傅，你来，然后看一下我们上多少票，如果上的不多，他们家就投。没有，这样我会觉得，这样我会觉得特别不好意思的。对，其实我觉得。
输了很正常，对，就是徒弟输了很正常的。这样赢了反而觉得特别不好意思，特别是又放了气球的东西了，特别不好意思。对，欢迎云哥哥，嗯，特别不好意思，但是我就是赢了，特别不好意思，我真的不好意思，可是我就是赢了。欢迎新月宝宝，对。好，你们喜欢这个妹子，大家可以去关注一下，这是下面的徒弟啊，喜欢的话可以去关注一下。嗯，好的，谢师傅，厉害了，贝贝，不厉害了，云哥哥，对，不厉害了，厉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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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真的，反正你们这每次都打我都是很厉害的，反正我就从来，你要是被你，要是有防备的话，可能还会有可能会赢，就是没防备的情况下，你们都能赢。没事儿，没事儿，主要是你们家刚开始上的太猛了，和前面的几个人连欢乐豆的时候都上太猛了。对，真正上票就不是这样上的。大哥在，对，特别猛。嗯，欢迎王大爷，开心吗？你送我气球，我当然开心了。对呀、啊，开心吗？让你赢了，你开不开心？让你赢了，你师傅，你是不是开不开心？你说实话。我是有人送我气球，我很开心，但是赢了师傅我觉得特别感觉心里不舒服，对，感觉怪怪的。嗯，那明天我连你一把。好，然后你一个都不要刷，刷了是小狗。好吧、啊、那你明天连我们家一个都不上。这样子吧，明天我连你十把、嗯、然后你一个都不上，好不好？可以啊，可以啊，连我十把了，没事儿。嗯，对，拜拜，再见师傅，拜拜。连我十把，一个都不上。嗯，啊，太欺负人了。来，再打一把橘子，吃饭去。哦，下吧，下播。你怎么老是长他人威风啊，月哥？不要练自己的，不要长他人志气。你别说话，我要唱首歌给大家听。我们这样子玩嘛？说嘛？我们谁票多谁说话，谁票少谁不要说话，谁输了挨惩罚。可以。那你闭嘴吧。我票比你少吗？那我唱了。感谢云叔啊。好，你说，你说吧，我闭嘴。兄弟们上票，我给你们唱歌，我就可以唱整首，你们上，只要比他多就行，上票，一个一个的上，谢谢。不要，还没开始，他有票比我多了啊，还没开始呢。感谢冰哥的1314，谢谢赛格龙哥哥，谢谢小绵羊哥哥，感谢小绵羊哥哥。哎，什么鬼？大哥，到我了。小大哥，大人都像我们一样，来不及看风景，在路上奔波。啊，忙忙碌碌的生活。我们像个陀螺，拥挤的公交车，总有梦想盛开着。爱情不是童话里美丽的空中楼阁，绚烂之后降落，柴米油盐的生活。啊，匆匆流逝的时光，我们留的是什么？曾遇的青春里还有歌声回荡着，生活教会了我们什么叫知足常乐，只要有你陪我，就是最美丽的烟火。谢谢，谢谢三哥，谢谢月哥，谢谢兄弟们，哎，我都看不见谁发了票，谢谢大家。爱情不是童话里美丽的空中楼阁，绚烂之后降落。哇，我想了想，给我们飞机啦，帮我截个图好不好，兄弟们？等会儿帮我截个图，谢谢大哥。我天哪，久违的工人飞机啊！
危险呀、啊！没事儿没事儿，谢谢谢谢大哥。只要有你陪我，就是最美丽的烟火。只要有你陪我，就是最美丽的烟火。哎呀，我歌都唱完了，怎么办？要不你再来一首啊？真的，谢谢谢谢三哥，谢谢谢谢兄弟们，谢谢。我这把输了，我要惩罚你的，说好了啊。来，兄弟们，我们就说没有充值的再充值一下，我真的怕对面就是说万一有大哥上了就完了完了完了。啊，兄弟们，等一下帮我再守波塔，还有几十秒。投降了吗？你要投降，你就可以说话了，来吧。不作呀，求生欲这么强吗？赶紧投吧，你投了我就放心了。他不投，啊，你不投，那我就再唱一首歌吧，好不好？你不投，我就再唱一首歌，我唱一首。唱了大哥喜欢听的歌，好吧？感谢大哥杀的工会飞机啊！打完这把我就准备退网了，你不要再想着报仇了，我跟你讲。要是我这把赢了啊，说的好像我一定会赢似的。我怎么忘了还有时间？呀，没有时间了，还有二十几秒啊！希望我会赢对面的大哥，让我赢一把好不好？我就想惩罚一下他，我已经想好了怎么惩罚他了，兄弟们，我不会让你们失望的，兄弟们，帮帮我呀！你有一张和我深的脸，到今天。有点心酸，在我们之间如此短暂的奇缘。去，把你们家的锅拿过来。惩罚你，你开麦吧，我已经想好怎么惩罚你了。我不想开麦。你们家没有烟灰对不对？你去抹点锅灰去。锅灰也没有啊，谁还哪来的锅灰？有的有的有的，烟化气灶上面有的，我知道的。我天天去你家，我知道的。阿姨没擦干净，赶紧去抹点。我全是油。不行就得抹啊，抹油也行，啥都行。眉笔行不行？眉笔也可以，我教你怎么画。大哥，我先给你唱歌。不说一句埋怨，只是心中的感慨万千。画胡子，胡子，胡子好玩吗？画一个那个，让我想一下。下面不是说吗？说吧，他老揍我。你画胡子吧，你画一个这样子的胡子，这样子一个转圈的。不知道这个笔，不知道这笔行不行啊？可以可以可以，这个笔可以的，像烟灰一样。然后兄弟们截个图。打完这把我就退网了，兄弟们，你们以后看不见我了，因为我觉得我会死很惨。好，坐这了，我们截个图留个恋，留个影。不应该这样子。好，可以了。
没有没有没有，直播效果对面大哥不要不要往心里去啊！哈哈哈哈哈！哎呀，我再去你家，你给我开门吗？你门都不给我开了。哎，完了完了完了！你直播效果你怎么不换你的直播效果？听你说话就想投死你！你们家直播效果怎么不换你呀、啊？直播效果什么直播效果啊？把我赢了，怕我打你啊？还说直播效果？什么效果呀？这是整我的效果吗？这是。一首歌都还没开始唱我就输了，不骗你们兄弟们，真的这首歌还没开始，你看我刚刚放到这里，你是我的情人，完了他们家就上他们十万票了，还让不让我唱歌？安朵朵又来了，从我的表情上面你能看得出来发生过什么事情吗？你跟谁玩了？这是小橘子家十万票打我，你说多狠呢、啊、十万票是一万块钱吗？是。哇，厉害了，师姐厉害了，真的这是把我往死里打呀。他让这是惩罚你画的吗？你猜呢？难道是奖励我的呀？我的妈呀！原来如此。我看你这个点还在，我就连一下你。啊！我刚准备下了，你就连我，连我就连吧，连咱们就上上吧。我给你送个人头。啊、嗯。不要这么客气，说的这样子，一会儿又把我赢了，我又很尴尬。不会不会，他们都有大哥，我没大哥。兄弟们，帮我上点这一票哈。那我们唱歌吗，兄弟姐？他打完我以后，他跟我说：“哎，兄弟们不要介意啊，这是直播效果。”谁？许师姐吗？为什么直播效果是让我嘞？我就在想，为什么直播效果不是让他画一个？下次等你大哥来了报仇。嗯，欢迎云哥，橘子啊！我现在有一个梦想，就是有一天我可以连打橘子十次。你有条件的时候，你打他十次，你不好意思啊？我有什么不好意思的？他脸皮比我还厚，我有什么不好意思的？这话说的，谁跟谁呀？为什么不好意思？来吧，你拉票吧，真的是打。唱歌可以吗？我拉票。可以，你唱吧，我上个厕所。好的。你们帮我上点尊严票，谢谢。你的尊严票，你还没有开始拉，都已经1000票了。兄弟们，帮我上点票票啊！咱们帮我啊，上点票票。一个不嫌多，十个不嫌少，有票票的走一走啊！我上个杜红尘。你要帮我啊，炮兵哥！举头那片明亮的月光，低头还是相思泪两行，多少寂寞已成风霜，只是我的思念路太长，月光把影子越来越长，你的琴声随我去流浪，都说红尘让人断肠，心甘情愿随你去流浪，时间到了，要留给夏米姐了，交给你啦。
哎呀，我把我刚刚想唱的歌给他唱了吧。是我的亲人，像玫瑰花一样的女人，用力拉火火的嘴唇，让我在午夜里无尽的销魂。你是我的爱人啊，像百合花一样的情。操心心的兄弟们，上下票。我梦中的亲人，像百合花一样的青春。谢谢。哇哇哇哇哇！圣歌威武，童年巨乳永不下垂。你们不能这样子。你们家没偷啊？没有。我圣歌以为你们家要偷。你们就这样看着我死了。我以为你们家要偷，圣歌都已经准备好了子弹了。他们只是想帮我上点票，然后看到你们家一万都放弃了。一万就放弃了，小橘子十万我都没放弃。欢迎雨中散步，刚刚你泡的那个妹也把我电到了，我一下脸都红了。脸都红成这样了吗？我的电眼已经电力十足呀，十万伏特呀，真的是太猛了。这个表情不能笑，你们有没有被我电到啊？有没有被我电成安朵朵这样子？哦、脸都感谢四哥送的星星滚屏，谢三哥威武霸气，这下我朵朵的眼睛大了。是啊，跟个气球一样，估计能扎爆。挺好看，挺好看。哎，我记得刚开始出这个的时候，变成这个他们不知道，就有人问我，他说你是朵朵吗？这样都能认得出我。这样都可以认得出，那说明是你的铁粉呢、啊，就变成这样了，才能认得出你来，真的是。这个全凭听声音呢、啊。全凭听声音。全凭听声音认出来的，去长相的肯定不像。我觉得我们赢一把好不容易啊，真的现在好难啊，你知不知道？嗯，你今天下午输了很多吗？没有，没有输很多，就是。小橘子老打我，我也想着，就我想着，他老欺负我家没大哥，他老这样子。嗯，可能没有啊，就是玩一玩嘛，不知道找谁玩，跟你玩的最开心嘛，他们都是这么觉得。是吗？就是他跟别人打的时候，就可能一万把票就已经封顶了。他为什么跟我打他开心的，一开心就要刷十万票吗？跟你打才有动力，其他大哥刷有动力可能比较，打我有激情是吗？那些大哥看的是你，可能上的比较有动力，激情一些。这样子的，打我有激情。嗯，你们喜欢阿豆豆的关注一下之后，是谁呀、啊？下次他们再打，我是经验宝宝。下次他们再打你的时候，你就放一个歌《刀路斩逆徒》。行，可以打出激情。你就放那个歌，那叫什么歌？就是一首《卖刀路斩逆徒》啊。没听过呀。哎呀，没想到我还能赢一把，真的是想都不敢想，想都不敢想，我的天哪啊！我们接着把这首歌唱完，我要下了，六点半了。把这首歌唱完，我就下了啊！感谢我们的圣哥，谢谢圣哥威武。你是我的亲人，像玫瑰花一样的女人，用你那火火的眼神，让
刀，刀一下，刀了再下。你又打一下你了，今天又掉了1%，每天1%，到零也快乐。太过分了，可能再播，可能再播几天，我的胜率就掉到0%了，真的，天天都掉，真的是到零，我们可以去土耳其了。我看一下我的战率啊，好，真的又掉了一个56%，刚是57%吗？每天掉一个，掉一个月我就掉到0%了，可以的。哎，来，我再给你们唱首歌，然后一首歌的时间，大家把那个真爱任务都做一下。没有点这个召集力，我也不知道怎么点，但是我相信你们，你看一下也就会了啊。这个虾米的真爱任务没有做的兄弟们，帮虾米做一下真爱任务。这个下面有一个召唤，有个集结，看一下这个任务，点击一下。啊，就可以了，点击一下就可以，好像不需要花钱的，也不用刷礼物的，谢 COCOCO。然后那个可以花1元给虾米开一个真爱，成为虾米的真爱粉，好不好？感谢老大送的玻璃球，老大你哪里来的玻璃球？你是看小句子打我，你看不下去了吧？好，我给你们唱一首《死心塌地去爱你》，送给我们房间里面的铁粉钢粉们，谢谢。做真爱任务啊！你站在他的身边对我说，你说我们之间没有结果，这现实的生活让他经不起诱惑，你说你已经顾不了那么多，其实我真的好想对你说，其实我现在真的好难过，你背弃的承诺将我的爱肆意挥霍，难道你从来没有爱过我？我爱你全心全意，却被你伤得彻底，当我用尽全力的去爱你，最后你却选择向阳放弃，我想你在黑夜里忍不住伤心的哭泣，现在真的好难过，你背弃的承诺将我的爱肆意挥霍，难道你从来没有爱过我？我爱你全心全意，却被你伤得彻底，当我用尽全力的去爱你，最后你却选择向阳放弃，我想你在黑夜里忍不住伤心的哭泣，当你带走了我全部的感情，还要不顾一切去爱你，死
谢山哥送来的玻璃球滚瓶，谢谢。哎，这个林是谁？嗯，这个林是谁啊？暴力，暴力吗？暴力哥哥吗？这个林是暴力哥哥，你说好了给我买双鞋子的，你忘了吗？么么哒，为什么还没有完？还有两分钟，没有过真爱任务的宝贝们过一下真爱任务。这个召集令召唤，这个是什么东西？我也不知道。点一下响应，虾米君，谢谢大家，感谢九九送来的520星星。干嘛呀，九九？你想刷个520就能中气球吗？不要有侥幸心理，这个抽气球是有钱人玩的游戏。这个抽气球不是每个人都能抽到的，知道吗？虾米，虾米送送歌，什么意思？那我再给你们唱个《遇上你是我的缘》吧，还有一分钟，这就最后唱一首，这歌有一分多钟，这歌。上完下啦，累死宝宝啦！找个富婆赞助买球。加微是什么？我的
下直播前吼一把。刚刚那首歌叫《遇上你是我的缘》，送给前场的宝宝们，能看见我都是缘，我是一个开心果。大家喜欢虾米的可以点一下虾米的直播通知，没关注的可以关注一下虾米。然后今天下午的直播我们就到这里了，感谢所有支持和陪伴虾米的宝宝们。大家如果是喜欢如果是还想要继续逛直播间的，虾米给你们发一个那个直播间 ID， 然后我的直播就到这里结束了。我就下啦，谢谢所有支持下面的哥哥们，谢谢我们的六哥，还有我们的圣哥，还有我们的本场贡献，我娇子哥不在了，红颜哥也不在了啊，就六哥 ，baby 哥在不在呀？阿飞哥、楼兰哥也不在了，小绵羊哥哥在不在啊？感谢所有支持下面的哥哥们，谢谢。